自然总分局是一个正向。那我们东西分析碰到地形也是自由体工程啊，是我们去年做的地甲工程。那今天呢，我再来分享这个报告是什么，然后讲说，如果自然总只有讲工程自然嘛，的确的啦。那工程的成果其实大家能看到，也有下面有人看到。但是这个工程它可以扩展，就是里面有蛮多一些呢，蛮多可以讲的，包含它的工程进度跟一些搭配的一些措施。那一个新的部分呢，那我们来看，在讲新的话，我再讲一下自己一些评比啊。那今天是我最近这几年啊，看一些获奖工程，那包含东小西的五行，东西跟五行关系现在运桥特性，这里可能精神桥部分。那下面是我们又要能建一些工程，那我们讲这些工程就是说。做了很多工程，那得了一些奖项，那得奖过程之后，我们有一些心得跟想法。那在想法里面呢，可能在整个的简报上，那呈现上是不容易的，因为简报呈现是个成果，然后再来看到说，做了哪些，得了哪些，然后再聊聊。可是过程中其实很多的辛酸跟辛苦是不为人知道的。那我们去讲这个部分呢，我想说就先透过几个部分来介绍，一个是我们去讲本身的简介，好，那还有个我们机关的简报，跟设计编造公司的简报，以及厂商的简报，那最后是有心得的部分。那这部分其实我今天主要部分是放在机制讲的介绍跟设计的部分，那机关简报跟形象简报是希望就那我们能当做一个参考。当以后如果要比一个比赛，那这些东西可以看当做那一个主体架构，然后再去扩展。那看我们需要哪些东西，或需要哪些资源，可以趁早就把一些资源或一些该做的做可以带进来。那金字塔部分呢？金字塔它是工程会所办的，它办的时候它有分类，那工程类它有分成土木工程类、水利工程类。以及建筑工程类、设施工程类，那我们学报就主要办的东西在水利工程类这个部分去做。那以工程规模很好分布的时候，那一样我们主要会去参与的，那是在第四级工程，就是契约金额在1000万元三倍打叉核心的部分。那有一些也会在第五级工程的这个部分。那整个机制量它的平时就流程啊。我们能参加的工程啊，那是在差额分数或85分以上的工程，那才可以参加金质奖。那他参加的时候呢，他是有，我们是把那个申请书借由我们的主管机关是农委会，就农委会来推荐到工程那边。那工程会那边他会成立一个出品的小组，那出品小组他们受理之后呢，他们会排时间来做实地的评审。那十月评审全部评审完之后，他会开一个评审会议，评审会议确定大概的名单之后，他们再开一个复评的部分。那复评会看完之后，他可以确定说工程是不是获得金质奖。然后在这部分呢，它是我们的评审标准。那工所有委员呢，他们在看工程的时候，他们会依据这些评分指标、评审项目以及评审标准来拿分数。那所以我们所有的简报跟展现内容呢，也会以这些指标项目跟标准来制作。那委员都从我们的简报跟我们的文献里面，去看我们这里面跟他们分数的搭配，那一个成果的展现。啊，这部分呢，可能在简报里面的，那就请那个大家做个参考。那再来部分。我把它转到我们的设计，是，对，就是我们看看看看有另外的这个盲人的最大部分哦，就把它放回去，你直接去旁边去可以。Thank you.
设计编上的部分，那我们只要会谈到设计的部分，因为这个工程每件工程呢，啊，它有些次级的主要课题。那以东西跟来讲，它主要的课题是那保全对象，那保全对象是旁边的大陆、下游的大保护区或其他的那个中水部的那个什么沙尘器的情形。那这部分其实可能旁边有看到我们是灾害的情形，那灾害情形可以很明显看出来，原本这个地区啊，它在大发洪灾之后，它道路的破坏，其他上游堆积了非常多的不安全的土沙，那这个就是会影响到我们整体下游的安全。然后在这个是我们的那个东西坑补齐主要部分，那这是在施工前的震慑影像。那这个工程其实当初去看的时候啊，地方的要求是说，因为八八风灾的时候量过大，那造成说它下游这边河宽不够，造成那一个溢流跟冲出个新生的河道。那中间这个中土岛部分是当地他们居民那个耕作的地方，它跟他们耕作就出了问题。那而且它冲出来之后，他们比啊变得道路太近，因为影响到道路的安全。所以他就叫我们去那边去看，那能不能去把它那个护栏做起来。那这波往下现场的时候呢，我们有去测量，那测量变成说，你现在保护到中途岛部分，那下面的河道不够宽，变成说河道是要打宽。你像沟沙路的方向发作那边才可以做一个完整保护。那我们去测完了，如果从转弯段部分，就是说它下游呢做一个东西坑的试题，那边衔接的部分大概500多公尺，那有些经费，我们设计东西坑的经费大概总经费大概2000多万，那工程经费1000多万，那可以试做范围经过检讨之后呢，它长度它不足以做到全部的范围，全部范围不起来大概6000多万，那变成说现在的问题来了，现在从下游往上做呢，还是从上游往下做？因为对于居民他们的需求是河中古道隔开的，我们没有办法耕作，而且我的土地受到了一定的威胁。而如果我有从上游往下做，那我下面没有打开，事情没有解决。那由下往上做，我做不到一个做从下游往上做的时候，我做不到一个路线地方，我两边没有房子。所以我们有邀请一些专家去论证，然后讨论过之后，我们认为是从上游往下做。所以我们从转弯段的部分开始做，但是你要做到两边支流汇流下来这边做一次比较大的部分，然后把这边锁住，然后上游刚说它一个沉沙的护区跟一个保护的部分，那保护我们的道路，那也控制我们的流线，保护我们的下游。可是我下游目前还没做怎么办？那我的经费就在编一笔比较少的是那个河道清除，就是把下游的河道再打开之后呢，那下游的段落基本上相对比较安全、比较足够，它就不会有溢流的问题。那这时候遇到另外一个问题，我要打开河道，那下面这个中途道它是什么？它是跟作品吧，地处的河道。既有河道那时候去设计，这就是设计，它是18米，但是我们算出来最少的话是28米。左岸这边是陡坡，它没有办法开挖，所以只能10米全部用吃耕地这一边。所以那时候公司为了土地问题，我就跟现场开了18次的协调会。为什么？我没有要做，我的坝住在它的上面，那我现在把它路那地挖掉，那我跟他说啊，障碍权不会有问题，大家放心哦，他们也是很有问题。那挖出来之后怎么办？跟他说啊，我挖出来之后，我把土沙，我捡到你旁边新冲出来这个坑洞，坑洞填起来。那我们会编起月起工程把这边做起来，但是什么时候来做，我没有办法确定，真的没办法确定，因为工程经费的编列，那有预算的问题。但是我打开之后，我会做一些细事，做一些保护，那我会做一些定期做一些观察，就是确保你这边的安全。那在跟地方沟通之后，地方慢慢的做，好吧？因为我上面不做起来，我下面做没有用。如果我的
破坏力当然没有说是大吧，我这边就算做好我的整个工程，它还是会，它还是会冲出来新的核爆出来。所以在那时候，我们确定了我们原子的位置就是在左右，就是那个右支流、哪支流会有下游直线段，然后保护我们的航外，稳定我们的新船，保证我们的油芯，那也把我们冲出来的这一块回填回去。法律有怀疑，他可以去跟做。那相当于做不慢，虽然居民有损失，可他们还可以获得，他们继续跟做。这是到最后已经确定的一些做法。那在做的过程之中呢，我们要考虑到生态问题，所以一样我们透过了一些观察家，然后我们去调查一些他附近邻近的一些生态。那生态放进来之后呢，我们从生，我们可以从我们的原则黄章、黄氏土砂灾害，然后来去我们上面的土砂，跟一些生态友善措施，工程的一个设计。那这是我们那时候呢，五行跟六行两个合起来的工程。那我们这次的经费呢，它是够做这一块，这一块就是我说的。五行的范围里面，那这一块是六行，后来争取下来，那中国岛的位置抽在这里，它不在我们五行的工程里面，所以这时候不在里面一回事啊，大家挖一下，这时候就是沟通再沟通再沟通，那各个工程相信各个同事都发现，跟艺术的沟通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工程计划确定之后呢，就。一只主要的八字然后下轮，两边的那个75万来保证我们的油芯，然后再把我们的干净块石做我们的蟹槽。那干净块石两边合起来的长度大概80公分，不算多，不过因为这两个资源，这个资源现场比较多，所以它到最后我们是用那个蟹槽干净块石的方式。是做的，那后面有一些它相关的做的。那当然，我们后面在做完之后呢，配置完之后呢，我们要请那个张老师，然后帮我们做一个辅助的分析，但是用一些过渡地的那个水利出厂模式，我们来确认说我们这些配置的方式对有一些冲刷跟淤积它会有效果。啊，这是我们的水流分析。那水流分析里面呢，我们分为两个支流的水流，好，以及我们主支流怎么合起来的分析，断面是不足够。那整个断面计算上面呢，我们还没有去得到那个一个是我们黄沙坝独立设计，跟我们整个河道里面比较宽的、最宽的跟最陡的。看一下我们的整个流速跟跑量是否符合我的设计。那在生态点的部分，因为我们有做一些生态调查，那这地方生态圈算是比较丰富一些的，所以我们整个的设计中呢，要采取一些回避的措施，就是我们有一些可以不用碰到的，都可以缩减避开的次生点，我把它避开。那一些工程量可以缩小的，那这样子来减轻我们这整个环境的一些冲击，是做了一些生态潜在的部分，那作为获取生态恢复的一个补偿。那在工程设计的部分，我们做的我们的主体工程是黄沙坝，那黄沙坝部分我们做了一个纵向的缺口，那纵向缺口里面呢，它有个止水，那止水。那我就以现场进行调查来做了一个开口设计的部分。那我们透过开口性，那在我们的中可以看到我们中间我们两个纵向开口。那纵向开口那时候设计的时候呢，我们在低水流，我们是减少我们整个上下游的一个落差。那这个落差呢，它可以维持。深入的纵向通道，就是让鱼类、鱼虾、贝类，它在滴水的时候，可以借由这个纵向通道做上下的迁徙。
然后在降的时候，那降的时候它可以增加我们，它可以看好我们中间这段部分，它是水比较窄一点的，它比较窄的时候是很淡好的时候，它可以增加我们水流上升的速度，我们后面就是上升的速度，它会不会上升上来之后呢，它后面的沙路一起会比较好，它可以把那些土沙给挡在后面。那当我们的雨当下到那个超过我们的那个整个地涌口的时候，它可以加大我们的通往方面，那加快我们的太阳量。这个部分是我们在那个画这是比较特别设计的方式。那这个防沙画呢，它在去年1924的时候啊，它有平台通，那平台通过之后，我们整个的构想成效也充分的显示出来。第一个是我们台风新的照片，那第二个是我们的台风，很明显它已经快到我们的地动口那边。然后在明天风过之后呢，我们后面台风的沙很明显它整个就上来了，它可以有效的控制我们后面的一些雨沙量。那像这两个图呢，也是我们新出的照片跟新出完的照片。那另外我们这个挖掘的部分，我们的缺口做一个这个，那也像我们当地周族人的一个元素，一个周族勇士当古坚强的像在里面。那在我们防沙坝这部分呢，我们有两个东西，一个是纵向开口，是横向排水。那长方形的排水呢，经过我们的一些文件，它是说可以降低我们开口去辐射的一个形成。那设计里面呢，可以看出来我们的下面有做两个的地梁，那地梁的部分呢，主要是避免说我们在部门河道里面，它的地底就是比较不均匀的基础。那不均匀的基础呢，我们比较大的坝，那我们造成一些不均匀的呈现。那些不均匀呈现，你们可能造成坝体的一些裂缝增加。那这样的地梁呢，就是让它不均匀呈现，造成房屋缩小。那到目前，去年这工程104.5公里完成，然后到目前去看，它现在还没有裂缝，它的程度算是还不错的。那这边在我们整个防沙坝啊，它的一个结构设计，那一些电气模式，那包含它的滑动系数跟安全系数的一个系数的一个转，然后我们从那个。从一般的最大流量到比较严重的就是预埋地震的流量分成系统上来选择同时安全的。好，那这个是我们在计算上我们它上游整个有效的南沙量有大概1万的地方。然后再来是我们的整个的河道设计。河道设计的部分呢，这个部分就是你之前讲的，那个流系那个既有的供水量不够，所以它产生一个 A 流入跟 B 流入。那我们的河道设置是以既有的，然后打算它有个流心过来，然后保留阻碍，阻碍这边有个自身，河道的稍微往外拉一下，就扫过那个自身的部分。保留让它那个生态部分比较有影响感。那在这些部分呢，现场主要的是很多的坏事，那个是之前刚刚在下的坏事，所以现在严重。坏事部分是做充分的利用。那左边这边凹痕部分，中央系坏事。左边这部分中央系坏事，主要在于说，凹痕部分它会释放水的充实。那会重启，那可能有掏空跟一些那个插花的问题，所以左上部分有做一个插花跟基础加深，跟降心化型的就可以加我们整个保护。出浪的部分它属于就低阶型可能会比较严重，所以它本身的边坡的充实性都已经是基本上比较好，所以只要做一些比较氨气石灰型的保护，它就可以做一个比较完整的、完整的保护措施。那再来部分是，我们抓现场一些地形的设计来，用说现在地形
它的电波有比较好的效果。那配合现场的一些需求，我们有设计一些引力的万电波跟1.5的电波。那在不转动部分呢，你不转动跟那个不管都是用快时相信快时，那用相信快时的部分在不转动部分我们要相信快时，那相信快时跟不管做一个整体性的演示的一个衔接，让我们哦现场它的不转动的意象不会突出于我们的耳道里面，造成一个视觉上的冲击性，可以让我们整个的环境融入到周围。那在我们武器啊，控制自由这部分，我们也设置的是做的那个不转动，来做个生产型一带的部分。不转动呢，它是有我们的肌肉的转线基础以上，然后现场的细化式制作。那现场细化式的下面是用干系，最上面是无加热系。那干系的部分呢，是用聚酯，用现场聚酯来制作。上面的浆系呢，主要是来固定它的不转动的表面，那它不会因为水流或冲那个石头的撞击产生一个会一个往前倾倒或者是会溃掉的一个现象出来。那这是我们的那个浆系卸槽部分。那卸槽两卸槽，我们的温度在15度到20度中间。那它的流线比较快，所以当我们后来检查之后，决定用浆系卸槽方式来制作。那用浆系时呢，第一个它是比较接近深现场环境，第二个它可以减低水流的速度。啊，这个是我们在技术频道的特色，因为我们在主坝，我们主坝后面是个那个沉沙空间。那我们在六层部分，六层的设施里面，后面还是量产上空间，所以我们里面也跟现场居民做沟通，说到最后如果说需要新的时候，那需要一条那个技术频道，那提供我们机关可以下去做一些做。那以上是我们武器的一个工程设计的部分。那设计之后呢，我们整个现场状况我们有一段那个。可以不放大看一下。然后，一部分如果说直播上面看的话，大家可能再分享再看看部分。那这部分其实刚刚讲完了，就是我们工程部分，但是重点在我觉得在新的，为什么会讲新的？就是为什么要停止讲？我觉得大家真的就想听到，因为我工程能做的很好，怎么有什么好？主要是说，我听讲我们身价都能拿到。那所以我觉得，在我心里，我是觉得说，在过程中，我们的工程要注意哪些？那工地上要注意哪些？那我这边写一个工程，一个工地。今天上里面所有的情报，对我来讲，我们希望大家把它当成工程的一部分，工地只是工程的一部分。那你的工程包含了除了我们的工地以外，包含在里面外，还有包含我们所有的一些资源。包含刚刚看到的细节活动力的部分，包含你的规划案，包含我们局一些监测的资料，那都属于让我们工程的完整性更多的。所以我希望说，在承办的所有的同事、普通人，或者所有的团队，我们在做办这个比赛的时候，我们可以在一开始就先把我们工程给做好。所以最好是架构就先出来。那有些需要说跟局去搭配的，或跟那个行政特色去搭配的，啊，比如说一些监测资料、一些生态调查的东西，或者是一些规划案，或者是一些成型性的，或前期有些该有的文献，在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去尽量收集这些东西进来。那包含我们所谓的三级评管资料，就是在我们工地的部分，工地也是工程的部分，我们的三级评管资料、我们的检查资料、我们的所有的照片。你的文书我要做多少，我的架构是出来的。当我出来了之后，那我在整个施工过程中，它该拍的照片、该有的资讯、该比对的东西，我就去做。我们不要等到最后要比赛的时候，在那边说，哎，你有没有那个之前基础班的照片？之前有没有一两次做照片？
有没有施工缝的照片，有没有说我们那个开口坝做钢筋补墙照片，有没有？有没有？有没有？啊，到后面再讲，你会发现说很多你想要的东西，你缺乏的照片佐证，所以不得已只好把它给舍弃掉。哦，所以这部分我觉得比赛过程中是最重要的，工程跟工艺都很重要，工艺做得好，工程下后要完成。那另外，我们要先想好我们简报看到的功能呢，还是先做好的工程，不要急，是先做好的工程，你的功能做得出来。很多的功能，我们工程做得好，因为我们的工程依照我们的水保技术规范做，照现场需求做，所以当我们工程做好之后，它附带的功能一定更好。那当我们想好我们的功能的时候，可能在工程上会有一些不符合现况。比如说我这个工地，那时候有人在说中国岛要有下来，不管我是做单河道还是不是两河道，中国岛有下来，那是一个比较核心的东西，而且它对于生态发展比较好。可是如果这东西把它留下来，那这工程不会做的。为什么？因为居民不同意啊。他说：“好啊，你政府把它留下来，那应该做一场给我啊。”那我怎么做？那我还要勾搭，因为我积蓄要进去啊。所以那时候我跟一些委员在讨论这个事情，后来我还是跟他们讲说，因为地方真的很强烈的要求说，他要跟住居民，所以我政府真的没有办法留下来。所以这个东西我就把它给淘汰了。对，先把工程做好，工程做好之后，相关的自动会进行。那在承办人在办金字奖的时候会很忙很忙，不能讲真的很忙。好，大学也都在瞎忙，不想再忙什么，一串忙东忙西的。忙什么？你看后面一些照片，这个照片是网络的照片，大家觉得看出来什么差别？再看下一张，这里是照片，大家觉得差在哪里？我们上面有一个很像的函数，这边有两个，这张照片只出来一个。我们在设计的时候，因为开始我们把下游的石沙石那个胶的部分做太高，造成说它的水流入之后。整个的那个下午的船线还是的，所以只好请包商哦，同时的话它需要变更它的下午它的功能才出来，所以经过变更设计之后，把下午的下午的部分再往下降，降个一米多，也那么容易，因为没有基础的问题，基础把握不容易的时候就把它降下来，降下来之后可以明显看出它的落差非常大。但是落差大之后，它缝就会出来，不然它的跑道畅通性、它的落叶形成的固定性，跟它的整个景观就会出来。那另外一个，这是我五级上的部分。那五级上的部分，这个我跟大家讲，它是五级瓦工的照片，它是瓦工的照片。那下一张，这是我比赛的照片，那上面差很多部分。这些构造物是我们六级工程。六级工程的构造，那承办人是这个。我六级的开工时间是在6月13号，比赛在9月，6月13号到9月差3个月。大家搬运工程知道3个月之后，工地是呈现什么样的情况吗？就是对惨不忍睹的状况。该做的做，刚好是什么都在做的时候，所以承办人在忙什么？忙这个，然后看工地在比赛的时候呈现最完美的状况，所有东西它最完美的状况，所以那时候一开工，第一件事情就是跟公司跟厂商开会开什么会，什么平凡手段都能拿出来。第一天表现做什么？我从今天开工，明天要做什么？你主要工项要做什么？你什么时候要做？你是要做到下面？你要分区师做，还是
多提舞台怪手、其他怪手。我们在九月的时候要完成两个项目，一、二、三、四，四座地方公园，左岸的护岸。大家有印象的话，原本下面是台西花市，后面上面这两个地方。比赛的时候，它上面细石，中间四条，整个出来，旁边多一个圣诞老人，下游六水工程要做，至少在委员的四人方案里面，工程一定要一定完整度和规模出来，才不会让委员来到现场觉得你的工作都不完整，都变不完整，变化不一样。所以在三个月的时间里面，我们要做好很像构造跟所有的情况的所有的东西。那这时候时间很够，包山就跟我们说，包山应该怎么做没问题，没问题，没问题。包山的没问题呢，就会牵扯到就下面讲的三个很有感受的新闻，就是每一场都能看到成果时。不要相信任何成本，三十，没看到任何成本，不要相信任何成本，包商的跟顾问公司的分，所有的东西，当你们看到的时候，它就是你的。这件工程来办的时候，一个礼拜上去工地两次，去干嘛？去拍照，去拍不好看的照片，去拍要看的照片，然后跟包商说。我办过两天金指甲，两天指甲和包山呢，一个瘦了十公斤，今天胃口。那如果你这一件哦，两个瘦十公斤，或者今天胃口，就可以这样讲。包山跟我说，没啦，不可能哦，不会，绝对不会有问题。后来感冒个快两个多礼拜，他跟我说，我说吧，我不能这些东西哦，每天来死，所以每天干嘛？一封小罗后宫罗勒的，就是这样子。包商，他是认真跟我们做的，做工程的做，可是东西还没出来的时候，真的不晓得他做出来的东西工程到底是怎样。老部分有的想法，老部分有的要求，老部分有的要求，东西没做好就是拆，东西不行就是拆。这次这部广告拆了不下十次，他是在气的，就是拆，为什么太小？石头太小拆，位置不对拆，放的不对拆，勉强只能接受。但是你之前好非常多，大家看到左岸的生态廊道，光是这个位置拆了五次，为什么？包商给你的东西跟你想要的东西永远有落差，就算透过建造公司去看，还是有落差。所以大家有很良心的建议，建议来办公程最重要的是场地公平，要去一下一半天，去久一点。有些东西你看了十分钟还不错，但你看了一个小时就拆掉它了，就是因为它总是有一些这样的地方。你在前面跟厂商好好讲，讲好了，后面工厂就做得出。另外一个，新工厂在做的时候，我们要先要求品质，还是要求进度？这个工厂在做的时候，说了，因为十三号开工，我九月十号要比赛，那我比赛的时候要装哪些？我要做到，刚才，我要第一个不同的这边。做漂亮的水你要出来。后来长官去的时候跟你说太小了，麻烦你做第二次不成功，这个马上跟他说没有问题。我转身跟妈妈说最好是没有问题，下几月你要拍多少了？那你要拍多再做三个师傅来做。妈妈说没办法，为什么？为什么大家知道？因为每个楼上每个师傅的手去问我，你找两个人来戏的时候，他的户外会给两种户外，所以没有办法找太多的师傅来让你戏户外。
那只有一篇而已啊，怎么办？我只能跟方方说，哪一点反光没关系，你还是把钱念好，然后做做多少算多少，那负面方案是你排就好，品质要先顾好，为什么？因为金子已经死掉，结果对，那现在看到的时候，你都是错的，或者是确实很大，虽然在我们工程范围里面，但是这个分数做不到。今天谁来拿这个分数就有了。所以比赛怎么得奖？很简单，先把交货做出来，把你的工程做好，少去工序，不行就拆，不行就拆。还有，多公司不要太相信多公司，他们看过就是他，真的没那回事。不是他们的能力不好，而是因为大家的标准不一样，所以麻烦说我的，对不对？先做啥才的话，公平一定要踩。那最后呢，来看一下我们整个包含六十的协调，我们六十现在做好，那五十六分做好。那这个是画啦，啊，我们知道六十在做的照片，那它是跟我们加上下。那可以看得出来是比六十出来是吧？那这家这部分也是当初我们在赶工的时候，是大家有说，那你要有话说，虽然这个是你的品质还是要做到的，当然后面还是一样，上路。啊，这部分呢是我们六十的工程。那以上是我的一个报告，那谢谢大家。